吃吃喝喝喝。我可以跟经理说话吗？我可以跟经理说话吗？我可以跟经理说话吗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账单，小费，小费。我可以用信用卡结账吗？我可以用信用卡结账吗？请买单，请买单。你有其他的信用卡吗？你有其他的信用卡吗？你有其他的信用卡吗？我需要一个收据。我需要一个收据。我需要一个收据。洗手间在哪里？洗手间在哪里？出口，出口。洗手间在哪里？洗手间在哪里？洗手间在哪里？出口，出口。出口，入口，入口。入口。感谢你服务周到。感谢你服务周到。感谢你服务周到。